苏启超和高蕊合谋害死了妈妈，夺走了她的至真和属于她的一切。我不会放过他们，你绝对不能对苏明宇心软。小朗，你凭什么擅自丢掉我的东西？就算你买下了这栋房子，可你已经答应我可以住下了。这些是我的个人。你搞清楚一点，这所有的东西都是你父亲的债务偿还，既然是我的。 有价值的我留下，没有用的东西，我可以随时清理了。这里面都是我童年最重要的记忆，你干嘛？看来你的童年很廉价呀！你干什么？ 是一个没有感情的无知混蛋。感情？你不愧是苏启超的女儿啊！在霸占别人的一切以后，还跟别人谈感情？你和你父亲一样。 就是无耻，只有这样、个，才能不被你们这些无耻的伤害。小狼，我警告你，你离我远一点。来啊，你打我一下，我亲你一口。你不是说我无耻吗？ 不可能活到现在，这一切都是拜你父亲和高水所赐。真晦气！好不容易苏启超死了，居然又来了个萧朗。妈，看他那猖狂的样子，不像是能成大事的人，肯定不是你的对手。但他现在能压我一头。不如我趁虚而入，拿下苏明宇。哎，这样他肯定会支持我们。怎么拿下？ 靠你平时在夜店那种招蜂引蝶的方式，妈，瞧您说的，我这办法多着呢。表面看苏，苏启超全部财产都抵给了肖朗，苏明宇就是个落难千金。不要乱来，留着他还有用。找人调查肖朗的背景，一定要找出他的弱点。不信，在至真还能让这个无名小辈跟我平起平坐？ 又在这里惺惺作态，想换什么？我在问你话呢。这些都是我刚擦完的地，肖总，您这么不懂得尊重别人的劳动成果吗？屈尊将怪的大小姐，你以为做这些我就会心软吗？我是我让他干的，这个家不养闲人。 他不能白白住在咱们家，家里正好缺个女佣。他确实应该为这个家做点什么，来偿还他欠我们的。 在子鑫哥哥回来之前，你跟爸爸一起守护好这个家，等他回来，好不好？子鑫哥哥，你一定会回来。你来我房间做什么？你的房间？这里的一切都是肖朗的。 肖朗答应我可以住在这儿了，而且我也付出劳动了，寄人篱下还这么理直气壮。这是肖朗的房子，这是什么？拿过来！苏起超，你竟<爸>然还敢留着他的照片，你干什么？你把我的照片，放开我！ 我好心收留你，你现在居然还敢对曼怡动手！我留在这里，用自己交换。爸爸欠你的钱，我会慢慢还。我已经亲手丢掉了本该属于这个家的东西，你要我怎么样都可以，但是我求你。 求你不要动这些东西。想要安心留在这儿，最好乖乖听话。 是，你被他们设计抓去精神病院没多久，那个负心汉就把高蕊母子接到了这个家。高蕊这个女人就更猖狂，登堂入室做起了女主人。我们小心受尽了高蕊和他那个野种儿子的欺负。欺负明明这里是小星的家，明明这是你的财产，小星却在这里受尽他们的折磨。 这个储物间，多少个日日夜夜，小新就这样一个人被关在这个地方。小新那么小，他又怕黑，他怎么能这么狠心？美智你放心，高瑞，还有他的刽子手苏启超，我一定不会让小新忘记仇恨。我要看着小新拿回你们的公道，看着他让这些恶人接受正义的审判。 妈肖朗的调查结果出来了他肯定不是你调查的这么简单就算惊动他也会疼痛挣扎就算过去的路也是离家家独自这 时间，你反复的试探，习惯了谎言，真相越来越远，心跳加速，控制不住，深陷其中，如何结束？